我160斤啊，上去不想着也不得想了。哎呀，哎，你好。哎，直接进喽。进来就是了。好。在里边。好。开了这个吗？这边，我把空调开起。哦，要得，谢谢。这个。你先给我试一下嘛，看哈子哪么响的。要坐高头。你坐嘛。那太不响了嘛。特别是翻身，比如人睡到上面翻身，他就。不说话嘛，你动一下。哦，要得。就这种。你看嘛，我自己弄那个缠完以后。哦，你这样子的哈。就是就你摇那种。我感觉是摩擦绳，这个是摩擦绳。是不是这个嘛？这种，就这种声音，你是弄它，那头也是，就这种声音。这个位置，那这个袋子全部不要了。那不要了。这个就是木板摩擦绳。我去拿个东西啊。你这个床好高啊！来吧。你要不就踩上去？也看不出来的。你要不踩上去嘛？我踩上去算。啊。好像不太想滚了。啊。要不你觉得你轻的话，我滚一下要得不？你滚嘛。我怕我到时候走了，又开始想自己整得我麻烦，晓得吗？确实是。我就滚。你滚一下。因为我有160斤，我想哪么都要想了。主要是那个锅子上。你听到响声？好像没怎么想了那个。对了嘛？我160斤啊，上去不想着也不得想了。那就这样子，我把床单掀了，我给你把它那个固定一下。